国际原油价格呢一路暴跌，各个行业产生连锁反应，尤其是燃油公司啊，稍有不慎呢就可能因为油价暴跌陷入债务之中。根据报道啊，作为东南亚最大的船舶燃油巨头，新加坡的兴隆集团在这场油价危机中啊，已经是举步维艰，欠下了38.5亿美元的银行贷款啊，牵连到了20多家银行。经营兴隆集团的传奇华商、石油教父林恩强啊，昨天还是东南亚的油王，但今天这位号称 OK 林的风云人物啊，也没心情对着媒体说 OK 了。先说新加坡啊，这个国家的地理位置决定了国运的典型。新加坡呢，地处连接东西方市场的海上生命线马六甲海峡附近，是控制马六甲海峡的三国之一，管理着马六甲海峡繁忙的船舶来往，因此呢，是全球最重要的原油运输中心之一。新加坡的兴隆集团呢，在油价暴跌前啊，察觉到了投资气息，几乎啊倾尽全家啊买入大宗的航空燃油，但因为新冠病毒影响，世界整体的航空业呢十分不景气啊，对航空燃油的需求呢跌入了谷底，兴隆集团的豪赌让自身一下子就赔光了。不光营收十分惨淡，兴隆集团呢还背负起了30多亿美元的债务。有外媒报道啊，兴隆集团的债务涉及到了汇丰控股、法国兴业银行、中国银行等23家机构，其中呢欠下汇丰控股6亿美元，对中国银行呢欠下了2亿美元。不久前啊，兴隆集团与这些银行开了一次会啊，请求他们啊再提供短期贷款以帮助自己渡过难关。但是呢，有两家银行的分析师啊担心兴隆集团短期内呢他喘不过气来，便不再向他提供新的贷款。虚弱至此，兴隆为了不被对手趁机并购，也寻找了几家有益的新贷款方，包括呢新加坡的淡马锡控股和中石化，他们呢会收购部分的股份，并直接偿还兴隆集团的部分债务。可见啊，向兴隆集团伸出援手的、并不少。不同于那些在疫情风暴中悄然消失的中小型企业，兴隆贸易可是一方巨头啊。兴隆贸易呢是东南亚最大的船用燃料商之一，由新加坡的华商林恩强创办。林恩强初入石油贸易市场时呢，还只是一个混迹灰色产业导游的福建移民，从一个贫穷的少年到独自开一辆车运油，再到创办兴隆贸易有限公司，收购油轮，进入海上燃油运输行业。林恩强的发家史呢，就是无数海外华商的奋斗史的缩影啊。如今呢，兴隆集团从事石油贸易、码头、储油、燃油供应等业务，名下资产呢有约130艘船舶，还有啊码头啊储油舱等宝贵资源，年石油交易额呢达到上100亿美元。兴隆集团呢旗下有两家主要的子公司，一个呢是经营燃油运输的海洋油船有限公司，另一个呢是海洋燃料供应有限公司。母公司啊受到的冲击表现在前者呢还在正常运营啊，但后者海洋燃料供应有限公司已经停止了燃料交易。既然有能力应对打击啊，那么海洋油船有限公司的家底如何啊？海洋油船呢是兴隆集团名下的实体公司，也是新加坡燃料运输行业的巨头。他名下的船舶数量高达180艘，航线呢遍布全球，是新加坡第三大油船船东。由于不为母公司的债务担保，海洋油船的业务啊基本上不受兴隆集团债务问题的影响，该咋运营啊就咋运营。而海洋燃料供应有限公司啊则是新加坡顶级船舶用油供应商之一啊，这名下呢有从近海驳船到大型油轮130多艘，世界排名啊第16位。不过呢它的运营啊极大程度受到母公司债务问题的影响，现在已经停止向用户啊交付船用燃料了。除了两家主要的子公司，兴隆集团还持有其他资产，其中呢最著名的资产呢就是与中石油合资35亿人民币建造的环宇仓储码头，它能容纳呀230万立方米的燃料，有15个泊位，可供2艘超大型油轮呢停靠加油。在油价暴跌的前夜啊，一次错误的压注就意味着寒冬的降临，又适逢疫情打击制造业、燃油市场供过于求的当口，兴隆集团恢复元气的机会啊也不算清晰啊。再有不慎，恐怕连这个环宇仓储码头啊都要用于抵债了。